同学们好，从今天开始呢，我们将用大约10个课时的时间来一块儿学习一下使用 PyQt 开发 Windows GUI 程序及其打包。那么，首先自我介绍一下，我的英文名字叫 Llama Pig，现在到目前为止呢，有6年的嵌入式软硬件开发经验，1年前完成了某个国家大型科学装置的控制系统的硬件和软件程序设计。那么这个控制系统呢，包括底层的原理图设计，然后 PCB 调试、板机调试，固件程序编写，然后桌面 GUI 程序，然后 Web 控制端，包括移动控制端、手机 APP。那么这一过程中呢，主要是由我跟我的导师两个人来完成。那么大部分工作是由我一个人来做的。到目前为止呢，拥有多项国家专利和省部级奖一项。现在呢，在进行另外一项大型的科学装置的研发工作。好，我们来正式开始今天的课程。那么我们今天的课程呢，主要包括这个3个部分。首先呢是介绍一下 Python 现在的GUI 框架。然后呢，是我们要讨论一下为什么我们要使用 PyQt 这个 GUI 框架。最后一部分呢，是我们本课程的学习内容介绍。好，我们先看一下第一个内容。我们如果想学习 Python 开发 GUI 程序的话，首先要了解一下 Python 已经有了哪些 GUI 框架。然后呢，调研好这些 GUI 框架之后，我们要深入去了解这些 GUI 框架的显示效果和它能运行的操作系统平台。再进一步呢，我们需要去调研学习某一个 GUI 框架的这个学习成本。我们这里谈的这个学习成本主要是这个时间成本，因为它每一个 GUI 框架都有自己的特点，它的学习曲线是否陡峭，直接影响到我们初学者的这个学习效果。然后我们再进一步要考虑这个使用这个 GUI 框架的开发效率的比较。因为现在的计算机系统，它的硬件运行速度都比较快，那么 GUI 框架的这个执行效率呢，相差也无几。所以我们主要是考虑这个开发效率的比较，因为大家选择了 Python 语言，就是已经是了解了那句话叫人生苦短，我用 Python 嘛。从效率上讲 ，Python 是比 C 或者 C++ Java 都要慢的，但是呢，它的优点是它的开发效率比较高，我们节省了大量的开发时间，产品能迅速上市，占领市场，这才是最关键的。计算机多算一点，多运行一会儿，对我们来说无所谓的，所以呢，我们的开发效率也是一个很重要的考虑点。那么，当我们考虑到以上的影响因素之后，我们会选定一个 GUI 框架，根据这个 GUI 框架的特点呢，制定相应的学习计划。那么最后呢，为了检测这个学习的效果，我们需要完成一些实际的项目，根据这个项目的完成情况来判断我们的学习效果。好，首先我们来看一下 Python 现在流行的 GUI 框架有哪些。那么第一个首先要介绍的当然就是 Python 内置的这个标准的 GUI 框架，叫 TK-Inter。这个 GUI 框架呢，它叫 TK-Inter 是因为它是 Python 随着它的标准安装包一起发行的。我们使用它的时候不需要再额外装扩展包，直接 import 就可以用了。还有比较流行的叫WXPython。这个是现在用的比较广泛的一个 GUI 框架。那么它也是跨平台的。然后呢，这个 PyGTK， 看到这个尾缀是 GTK 就应该明白它肯定是在 Linux 平台下运行的非常好。然后就是我们今天主要介绍的这个 PyQt。还有就是PyQt 的相当于兄弟吧，也就是诺基亚的亲儿子，这个 PySide。
那么最后呢，我们要介绍一下这个 Kiwi GUI 框架。Kiwi 呢，它自称是 NUI 框架，那么实际上呢，它只是针对于多点触控程序的，那么也可以算在 GUI 框架之内。我们先来看一下 TK Inter， 它是 Python 内嵌的 GUI 环境，本身呢是使用 TCL 实现的。那么我们能从 Python 中调用它，是因为 Python 的安装包中内嵌了它的 TCL 解释器。最出名的这个 TK Inter 开发的程序要数开发那个 Python 标准安装包发行的那个 IDLE 了，就是我们常用的那个编辑器和 debug 工具。TK Inter 的特点是历史悠久，像比较老的语言 Perl 中就有对应的 Perl TK， 那么显示效果呢跟 Python 基本上是差不多的，控件也差不多。 Python 的标准安装包中包含了 TK Inter， TK 的特点呢就是易学易用，方便创建简单的 GUI， 并且它不用安装其他的扩展包。因为 Python 是跨平台的，那么 TK Inter 它也是跨平台的。那么它的有一点点的不足呢，就是它 UI 的布局全靠代码实现，那么控件呢只有15种常用的控件，显示效果呢相对要简陋一些。我们来看下一个 WXPython， 它也是一个跨平台的由 C 加加编写的这个 GUI 库。那么它属于 Python 的这个扩展模块，我们如果想使用它的话呢，使用前需要手动去安装。它遵循这个 LGPL 协议，可以用来开发自由软件，也可以用来开发商用软件。目前这个 WXPython 的用户量也很多，但是呢它的缺点是文档比较少，遇到问题呢很不容易解决。这个 GUI 框架呢，我之前也做过调研，也做过试用，感觉呢就是确实是文档太烂了，遇到问题呢不太容易解决。然后还有就是它 UI 布局也是靠代码去实现，不太直观。好，我们看一下 PyGTK， 它是 Python 对这个 GTK GUI 库的一个封装。那么它也属于 Python 的这个扩展模块，使用前需要我们手动安装。PyGTK 开发的应用程序呢在 GDOM 下居多，那么在 Linux 下运行的很完美，那么但是遗憾的是在 Windows 下的兼容性呢可能会有一些问题，所以在 Windows 下的表现呢不如在 Linux 下平台下好。PyQt，这个 QT 呢大家不知道熟不熟悉， QT 原来是老的手机厂商诺基亚的产品，后来诺基亚把它卖给了其他的公司。那么 QT 的源码呢是用 C 加加写的，诺基亚可能现在有一些人已经不太熟悉这个名字了啊。在大约十年前的时候，不用十年前，七八年前的时候，那时候还没有这个安卓的和苹果，手机界的老大就是诺基亚摩托罗拉，但是后来安卓的出来之后，这个诺基亚和摩托罗拉就一夜之间就消失了。但是呢这个 QT 还是一个比较好的这个GUI 框架的。那么 PyQt 它就是因为 QT 本身是 C 加加写的，那 PyQt 它肯定也是跨平台的，显示效果就是本地的，在 Windows 下呢就是如果你在 Win7 下跑程序的就是 Win7 的显示效果，在 Ubuntu 下跑程序呢就是 Ubuntu 的那个显示效果，在 macOS 下跑这个程序呢就是 OS X 的那个显示效果。PyQt 呢它一大好处就是它与 QT 就是 C 加加写的那个 QT 的函数接口是一致的，由于 QT 的开发文档呢非常丰富，所以呢导致 PyQt 的开发文档呢也就非常丰富了。我之前遇到问题的时候呢去这个 PyQt 的官网去搜索这个文档，那么它里边就是介绍了一部分之后直接就写说更详细的介绍请直接参考 QT 的开发文档。那么这表明什么呢，就是说这个 PyQt 的问题很多可以从 QT 的开发文档里边去找到答案。它的另外一些特点是控件比较丰富，那么封装了很多函数和方法，它的布局呢是有 QT
designer 可以支持拖拽布局，这对于我们初学者来说，这个是非常方便的。那么 PyQt 也很方便的打包成二进制文件，帮便于我们发布程序。当然了，这么好的东西不可能这个完美无缺嘛。它的这个缺点就是它是 GPL 协议，编写自由软件的话是没有问题的，但是如果编写商用程序的话，可能要购买商业版权的授权。当然了，在天朝谈论这个版权啊、授权啊，这个就是比较呵呵了哈，因为我们大部分人的这个操作系统都是盗版的，更何况上面跑的这个应用程序呢？我目前操作系统上跑的程序，除了 Python 之外，几乎全都是盗版的破解的，这个我们就不提了哈。这是一个这个 GPL 协议上的问题。PySide， 刚才我们谈了这个 PySide， 它是诺基亚的这个亲儿子，这个它出现就是因为。这个 PyQt 它这是 GPL 协议，商用的话会有一些问题，但是诺基亚它是一个搞商业的公司嘛，所以它就开发了这个 PySide。 PySide 也是 Python 对 Qt 的这个封装，那么也是一个扩展模块，使用前需要我们自己去安装。当然了，它的跨平台特性也是一样的了，因为它跟 PyQt 就是相当于是一个爹生的嘛，然后与 PyQt 这个 API 也比较一致。它为了躲避这个 GPL 协议呢，它遵循的是 LGPL 协议。新软件呢可以是私有的，不需要是自由软件，那么也可以用来开发商业应用。但是它好像布局的话，好像也是代码布局。我们最后来看一下这个 Kiwi 这个 GUI 框架，它是使用这个 Python 和 Cython 编写。这个 Cython 呢是一个Python 和 C 语言的这么一个接口。它是100%开源免费的，它的主要目的是针对于多点触摸应用，就是针对于我们现在这个安卓的手机和 iOS 手机以及各种类型的这个平板电脑。当然了，虽然它是针对于多点触摸应用，它也可以运行在没有触摸设备的操作系统上，比如说 Win7 啊，这个 XP 啊都可以的。Kiwi 它比较厉害，它是全平台支持的，就是高大全，这个从 Linux、Windows、MacOS、Android、iOS 到这个最近火起来这个开源硬件树莓派都可以跑 Kiwi。 那么 Kiwi 它布局是使用专用的语言叫 Kiwi Language， 这个是Kiwi 自己的语言，它是专门用来布局的。那么它这种实际上就是类似于代码布局，那么它有一个在 GitHub 上有一个 GUI 的布局环境，但是还未成熟，很多 bug 我用了一下不是很好用。Kiwi 它一个对于产品发布比较不方便的问题是它这个中文支持相对比较差，它默认的那个字体包里边不包含中文的字体库，所以呢我们如果想让它支持中文的话，需要自己下载一个中文字体库并且指定路径，这样才能让它支持中文。好，那么 Python 的这个GUI 框架我们就介绍到这里。我们刚才说了啰里啰嗦说了一大堆，那么到底哪一个 GUI 框架适合我们初学者入门来学习呢？我们从这个学习成本，我们初学者主要是考虑这个学习成本和开发效率。从学习成本和开发效率角度讲呢，当然这个答案我们大家肯定已经知道了哈，我们最后应该选择这个 PyQt 来学习入门。是不是说我要讲这个 PyQt 的开发课程，我就找了一堆理由说要非得学这个 PyQt 呢，而打压其他的这个 GUI 框架呢？不是这样的。我们来看一下我们为什么要使用 PyQt。 首先是因为它的 API 与 Qt 一致，学习完 PyQt 呢，我们就可以等效于学会了 Qt， 一劳多得。在我们想用 C++ 开发 GUI 的时候，我们直接可以用 Qt 去开发，因为我们学习过 PyQt，那么在使用 Qt 的时候不会是什么困难的事情。其次就是它的文档很丰富，文档对于一个开发人员来讲就像这个字典一样，我们如果遇到问题文档找不到答案，那么网络上的很多回答呀可能也都是不靠谱的。最终开发人员要以开发文档为权威，所以它文档丰富，这是一个很重要的这个得分点。然后就是它这个学习成本低，它这个学习曲线没有那么陡峭，我们可以循序渐进的一点一点的学，学习效果呢也比较明显。
它的另外一些优点就是开发比较迅速，可以用这个 Qt Designer 实现这个 GUI 拖拽布局，所见即所得。对于初学者来讲，这个比较直观。如果我们用代码布局的话，我们要比较麻烦的先在脑中构想出这个 GUI 画面，或者是在纸上先画出来，然后再去写代码，然后还要通过运行来调试这个 bug，因为布局可能会有 bug。但是如果是 GUI 拖拽布局的话，这样就非常方便了。另外的优点是它的学习经验很容易迁移到这个 Py side，就是刚才我们介绍这个诺基亚的亲儿子，人家是这个皇子哈。Py side 就可以用来开发这个商业应用，但是如果其实在天朝的话，你用 PyQt 开发，我估计小的应用问题不是很大，但是如果想刻意避免这个问题的话，我们可以很容易的迁移到这个 Py side，你把这个头文件换一下就可以了。然后呢，最后一点是它非常方便的打包发布软件，因为 Python 这个本身解释型语言的特点，它是我们写好的程序，它是不编译和链接的，它是直接从这个文本去运行的，解释器读进来边解释边执行。那我们给用户一使用的时候，不可能让用户装一个 Python 的解释器，然后再把这个源代码发给他，再让他从那边启动去运行，这是很不方便的。那么我们肯定最后要把它打包成这个 EXE 去发布。那么这一点呢，也是我们选择 PyQt 的一个原因。好，我们了解了 Python 的各种 GUI 框架，也了解了我们为什么要使用 PyQt。我们接下来介绍一下我们本课程的这个学习内容。学习本课程呢，我们假设您已经具备了 Python 的基础语法，像面向对象啊，这个装饰器呀，还有一些各种基础包的使用啊，我们就默认您已经会了。如果在我讲课的过程中遇到什么问题呢，请随时与我联系，或者是赶快补一下这个基础内容。那么我们这个课程呢，主要介绍一些 PyQt 常用的这个空间的使用，包括这个标签啊、按钮啊、read button 啊、文本框啊、旋钮啊、滑块啊，还有这个图片显示。在介绍完这些基础空间的使用之后呢，我们会用这些基础空间结合 Python 的一些其他扩展包做两个实用的这个软件。那么其中一个就是这个从大量的这个 Excel 文件中查找关键词。第二个就是那个通过Python 和百度云语音来完成这个语音识别程序的开发，并且通过这个语音命令控制这个台灯的开关。当然这一个程序呢需要有一定的硬件支持，不然我们是没法通过软件没法直接控制这个台灯开关。然后呢，最后我们介绍一下这个 PyQt 程序在这个 Windows 下的打包。因为 PyQt 它是跨平台的，在 Linux 和 macOS 下呢也可以打包，但是这两个环境呢，Linux 下直接从源码运行就可以了，而且打包的意义也不是很大。macOS 下呢跟那个 Linux 是类似的，所以我们主要介绍一下它在 Windows 平台下的打包。那么课程内容呢，就是这些。这个课程属于这个基础课程，后面呢，有可能的话，我们还会介绍一些进阶的课程。那么进阶课程里边，我们就会开发一些功能比较实用，并且可以发布给用户，并且可以收费的软件。好，今天我们的课程呢，就讲到这里，谢谢大家。